只有当站在宽阔的山、汹涌的水和无情的风下时，才会发现人类在地球上的存在有多么渺小。人类似乎控制着世界的运转，但在冰岛，大自然控制着人。在冰岛，我不想说话，也不想听音乐，只想简单的发呆，并欣赏大自然的力量与美。